有人想借你的手杀掉赵哲。这不应该啊。那他们为何要杀齐王，还伪装成镇北军的样子？仔细想想，制造意外的颈部伤口并不致死，或者是中毒。你看我干嘛？我又不是万能的。要找到真相，只有一个办法。啊！喂，走！喂，你去哪儿啊？走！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，我们安察的暗卫放出消息，他们二人有所行动。这贱奴倒还真有点本事。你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做？是。喂，你想干嘛？硬闯宁王府？他们那儿人那么多，我也打不过呀。守卫大哥，辛苦了。啊，来，这把东西。就这儿了。你开什么玩笑？我堂堂魁星楼楼主，你居然让我钻狗洞了？那你硬闯吧。钻。哎呀，你告诉我这怎么钻呢？这边。哎，不是吧？你还真打算开棺验尸啊？明日就要下葬了，现在是最好的时机。不是，我上辈子是造了什么孽，这辈子居然还要陪你开棺验尸？好吧，来吧。宁王殿下，别来无恙啊！小哲亡魂未归，你们却擅闯灵堂，究竟何意？追！不好了，尸体不见了！小哲，小哲呢？看吧，是你误会云瑶姑娘了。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，最重要的是找到小哲的尸体。你手没事吧？啊，这就不劳宁王殿下您费心了吧？我们先走吧。哎，这次出去咱就不用钻狗洞了吧？别废话了。喂，我帮你这么大一个忙，你回去要给我做一顿大餐呢。
太不树的算筹，他怎么在这儿？太卜令呢？太卜令，滚出来！宁王殿下，人呢？我们太卜令不在，告诉我，真的不在啊！何时让宁王殿下如此生气？我弟的尸体呢？殿下不去审那个杀他的药奴，却跑来我太卜署找麻烦。我看你是找死！你这面具戴了这么久，今日我就帮你摘了。皇兄教你几招防身术可好？当敌人按住你时，你可以先假装顺从，然后用你的肘推开他。如果别人胆敢欺负你，记住，就这么对付他们。哎，你别乱动，这个伤口要是感染的话，手是会被剁掉的。这么大的伤口，你再绕2圈就愈合了。开个玩笑。哦，对了，跟你说个正事儿，齐王的灵堂外到处都有镇北军的把守，又有谁能把他的尸体偷走呢？或许他根本就没死。聪明，所以眼见的不一定为实。齐王的死是如此，当年你越族被灭，恐怕也是如此。当年的画面，我永生难忘。这些年，要不是靠着对赵贺的恨和寻找真相的执念，我才能在太卜署那残酷折磨的地方活了下来。若非如此，我恐怕早就撑不住，死在那暗无天日的地方。有人来了，找你的。你的手没事吧？小伤。关于小哲的死，我有了新的发现。明日，我一定给你个答案。我不需要你给我答案，我做这些，只是想还自己一个清白而已。
无双将军，王妃，殿下从昨夜到现在都没有回来，也找不到他。他来找过你吗？昨夜他确实来找过我。宁王殿下，跟一天了，发现点什么了吗？你到底是谁？小哲，你没死啊？这怎么回事？多日不见，让皇兄担心了。为什么要假死？为什么现在穿了太卜令的衣服？既然皇兄这么想知道，跟我来。皇兄，你可记得这地方？当然记得，这是我们小时候在冷宫生活的地方，比之前清冷了许多。母妃，你不要死！求求你了，李公公，帮我们找御医，救救我母妃吧！滚开，滚一边去！咱家还以为什么事儿呢？哼，两个不受待见的皇子，母妃，也配叫御医？不许你这么说我母妃，不许你说的！哎呦，小哲，不知死活的东西！咱家明摆着告诉你们，这个弃妃今日就是死在这里，也不会有人收尸的。不知死活，不知死活！狗东西，不知死活！不知死活！我求求你，求求你不要再打了！我求求你！咱家，狗东西！皇兄，他们为何不救母妃？这皇宫实在充满了太多的冷漠和自私。小周，我保证，以后再也不会让你受到任何的欺凌。自那以后，你就开始拼命习武。后来，你立下赫赫战功，
父皇问你想要什么奖赏，你只要了一处宽敞的院子。我记得你跟我说，小哲，以后这就是我们的家。我当时好开心啊，我们终于有家了。这些我都记得，可是你呢？你把曾经许诺我的一切都忘了。这个是小时候我们哭着求他，对母妃见死不救的那个太监。还有这个是前2天刚参了你一本的大臣。还有这个。够了！你是不是疯了？我没有疯，是你疯了！你为了一个女人，竟然要放弃我们兄弟2人所有的未来。我当然不允许。月族人品性纯良，根本不像传言的那样。够了！你这门婚事，我坚决不同意。我还告诉你，此次你若不去，我就收回你的兵权。从今往后，你也不再是我的儿子。父皇，来人，把他给我押下去。所以5年前屠杀月族的人是你？对。我假传圣旨，允诺你们的婚事，在你前往月族的路上，将你迷晕，带你出征。我穿上你镇北军的军装，易容成你的样子。我就是你，宁王赵贺。小哲，你……想知道我是怎么屠杀月族的吗，皇兄？王妃，这就是当年幸存下来的镇北军。大爷，您还记得当年发生了些什么吗？当年我们从月族回到大魏后，那支屠杀月族的镇北军接连离奇的中毒身亡啊！我侥幸活了下来。那你们在去月族的途中，是否遇到了埋伏？是。中了埋伏后，宁王殿下险些受伤昏迷。当我们再上路出发的时候，他就像变了个人一样。骗了一个人？难道那个时候
就已经换了一个人。你还记得他受了埋伏之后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？除了有几次连我们的名字都会叫错之外，哦对了，他的后颈处有一个斗笠大小的褐色胎记。胎记？对不起，皇兄，我让你担心了。皇兄，你不要生气，你不要生气，皇兄。皇兄，你不要生我气好不好？不要生气，皇兄，不要生气，皇兄，不要生气。都是因为我，让你变成了现在这样。以后的路，我替你逃避。没想到你来了。找到小哲的尸体了吗？小哲的尸体在太部署，一切都是太部令所为。你是不是查出什么了？图你全族的记忆，我都想起来了。我该怎么告诉他，这一切都是赵哲所为？其实是我。大婚当日屠你越族的人是我。你说是你，那你要如何证明？大婚当日，所有的越族人都在为圣女新婚而欢庆。我带着镇北军的精锐进来。越族那天花团锦簇，热闹极了。越族人看到我来，可是欢迎的很。我当即就下令杀了所有人。越族的每一个人都得为这场婚礼殉葬。我还没下马，就挥剑斩杀了一个人。看向李婶的那一剑，他连呼救都来不及。鲜血洒在婚礼上，一片嫣红，鲜血滴在剑尖，在地上划出一道道血痕。那些惊吼声，慌乱的逃跑声，
别提有多美妙了。还有那个王胖子，他想从背后偷袭，可他哪里是我的对手？我转身一剑就让他的头发身子分了家，血柱翻涌，他们一个一个在我面前倒下。够了，不要再说了。你为何要这么做？因为你们越族女子的血可治百病。殿下，您回来了。我从昨天就在找你，我找到了镇北军真正的幸存者。坐。殿下，自从您失忆之后，再没跟我们一起喝过酒。今儿是有啥喜事儿吗？许久没有跟大家一起聊聊天，今夜我们不醉不归。来，干杯！不醉不归！干杯！来，干杯！干杯！你们每一个人的成长，我都看在眼里。郑虎，哎，我记得你之前胆子特别小，如今已经成了独当一面的将领，不错。没有没有，都是殿下统帅有方。萧峰在。这个疤你可还记得？因为你的一时疏忽，我帮你扛了一刀，所以以后上了战场，一定不能粗心大意。殿下，有您在，关键时刻肯定会第一时间冲出来保护我们的。大家说是不是？是啊。那要是万一我不在了呢？殿下，您到底怎么了？没事，开个玩笑。无双，你是我们镇北军唯一的一名女将，要不是我，你入伍应征2年都进不来。第1年，你打赢了比赛，但被告知体格不够强健，在战场上会吃亏的。第2年，你站在宁王府门口的征兵公示榜前，找了半天，却没有看到自己的名字。别看了，别看了，走走走，没有你。想加入镇北军吗？我真的可以吗？跟我来吧。可上了战场，你跟他们一样，冲锋陷阵，甚至比他们还有勇有谋。无双，我没有看错你。你们在座的每一个人，都是镇北军的骄傲，也是我赵贺心中的英雄。我们共同浴血奋战，守家卫国，每一滴热血，每一份真诚，都铸就了镇北军的赫赫威名。殿下，您到底想说什么？镇北军听令，在。从今日起，沈无双就是你们的新主将。殿下，属下何德何能，岂敢承受如此重任？殿下，您是要到哪儿去吗？殿下，您是我们的将军，我们誓死跟着您。是啊，就是啊，殿下，我们不能没有你啊！我的命令你们也不听了吗？
这是镇北军的兵符，它可以号令百军，也是镇北军的军威。拿着，拿着。镇北军的将士们，他日无双将带领你们驰骋沙场，保家卫国。也请诸位铭记，无论我身在何处，我的心与镇北军同在。所有的事皆因我而起，这一切就让我来承担呗。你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一定帮你找到真相。你愿意相信我吗？走吧。他是跟身旁之人更配呢，还是跟我更配呢？肯定是他呀！你什么眼光？哎呀，走了，干活去。啊。来。听说了吗？大魏战神被妖女迷惑，竟然交出兵权，带着那妖女逃走了。我听说那妖女的血里有蛊毒，喝了就会对她言听计从。这战神一定是中了蛊了。哎呀，这多少妖女啊！你看看。你怎么才来？抱歉，我来迟了。我不是让你盯着那剑楼吗？他现在在哪儿？在哪儿？没事吧？那剑奴现在在哪儿？鸳鸯要带他去月族献祭，复活圣池，现在已经在路上了。剑奴要杀我皇兄，不行，他必须死在我手里。
么回事？你的血有问题。阎王殿下已经知道了你的身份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有任何的危险。这件事情交给我来做。好，我要你那好姐妹灰飞烟灭。鸳鸯，对不起，我不该骗你。施文仪，婆婆，打扰，婆婆，能讨口水喝吗？婆婆，婆婆，婆婆，婆婆。看来整个村子都被感染了。婆婆，你不要死！他已经感染很久了。婆婆，你不要丢下小婉。婆婆，你不要离开小婉。别怕啊，他也被感染了。你跟我记忆里的云瑶一模一样，她是会倾尽所有救人的人。我没你想的那么善良。我虽救了他，但我心里满是恨意。我恨自己软弱无能，竟然见不得大卫人死。是用感染者的尸体炼制出来的药粉，有人把它投在水源当中，不仅能够加快传播的速度，严重的还会造成尸变。婆婆，婆婆，婆婆，别怕啊，婆婆，乖，婆婆很快就回来了。那她去干什么了呀？她呀，她正在守护着小婉呢。
在我们那里啊，有一个传说，说亲人离世之后呢，会变成一颗美丽的泡泡，然后飘啊飘啊，飘到圣池的上空当中，变成一颗星星，在世人当中选一个最美的愿望，然后竭尽全力的去实现它。真的吗？那我婆婆是不是也化成了一颗星星？她可否听到我的愿望？当然可以了。也许婆婆呀，现在就是上空最亮的星星，她正在努力的倾听小婉的愿望，正准备给小婉实现呢。那我希望婆婆早点回来，村庄里的人永远都不再分离，永远在一起。乖，再躺下睡会儿。婆婆已经安葬好了。我当年也像她一样，亲眼目睹了亲人的离世。我一定要帮她实现愿望。这尸毒是人为所致，很快就要发生异变了。所以我们现在必须马上行动。这样，你顺着那口井去找水源的源头。我去村子里查看尸体，看看有什么解决的办法。你一个人去太危险了。事态紧急，不能再让更多的人遭受痛苦了。你等一下。小婉，借用一下。拿着这个哨笛，如果有任何危险，吹响它，我马上就回来。好。干什么？想毁尸灭迹是吧？一夜死了这么多人，肯定是你干的！我认得他，他就是告示上那个妖女。杀了他！好，可就算你们杀了我，也不能结束这场瘟疫。少废话！给我抓住他！抓住他！抓住他！云瑶有危险！烧死的妖女，烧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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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她，烧死妖女。云瑶，云瑶，
向来守护黎民百姓，我实在不忍与你们刀剑相向，对不住了各位。郑和，你开门啊，郑和！郑和！云阳，你到底是谁？再敢说一句假话，我会让你头上10倍100倍。别让他进去。是我把你带到了月族，都是因为是我让月族遭受了这样的灾难。为什么要骗我？为什么要骗我？为什么？大婚当天屠灭月族的人是我。云阳，这一次换我来守护你。郑和，你快走！郑和！郑和，你的镇北军来了！郑和，郑和，郑和，郑和。王妃，村民们都已经被控制住了，殿下还没有醒来吗？毒素已经侵入全身，就算醒来，功力怕是也难以恢复。无双将军，那几味草药找到了吗？我已经吩咐下去了。好。忍着点啊，忍着点。谢谢。你那样包扎是不对的，得像这样顺着来。好的。王妃，殿下现在根本控制不住，喂不进去药。
我没事吧？我没事儿，但是殿下他……你先回去休息。是。赵哥，赵哥，你别这样，赵哥，是我。你醒了，来，还好，烧已经退了。是你一直陪着我。没受伤吧？外面下雨了。我想出去透透气。来，小谢。你们好，我也好。你们好。哎，这儿。
王爷，一会儿去买菜呢，有空来家里坐坐啊。好。小心。来，慢点儿。乡亲们，宁王殿下和王妃以德报怨，救了大家伙一命。按照我们当地的习俗，良缘永结之人在此洞房花烛，喝上丰收的花酒，就能够被五谷娘娘保佑，早生贵子。大家说好不好？好。好，那这样，你们几个去房间布置一下，你们几个去准备饭菜，大家伙动起来吧。走，去主洞房喽。这是我们第3次结婚。来，我们共饮一杯。第一次，是我越族一夕之间被屠，血流满地。第二次，是在宁王府大婚，我捅了你一刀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就在那一刻，我竟还有一丝犹豫。如今这一次，没有仇恨，只有你和我，如此安宁。任务完成的如何了？对不起，他被宁王救了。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废物！杀了我吧！你以为我不敢吗？你也被感染了。
昭昭，昭昭。昭昭，昭昭，有解药为什么不用？